你走吧，你把所有的东西全部都收拾了，赶紧给我走，我再也不想看见你了。不是，鞋子，经过这一段时间我们相处不是挺好的吗？到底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今天早上你和叔叔打的电话我都听见了，还有那天叔叔来的时候，他看到我这个人，再看到我住的这个地方，我就能知道他的那些想法。所以说你不要把你的时间和精力都浪费在我身上了，你回去吧。不是，学长，我向我那天爸爸的态度跟你道歉好不好？你不要生气了，确实我老爸的不对，但是呢我这几天跟他说了很多话了。你不用道歉，你也不用说什么，反正你马上走吧，不要在我家里面住了。小雪的话呢我自己来带，反正我又不是才带的，我都已经带了八九年了，也不差这些时间了。你还是回去好好去做你的工作，做你的事业吧。不是，我现在就不是回来了吗？我连我孩子和我喜欢的人都保护不了，我的事业再成功有什么用嘛，是吧？我们不用你照顾，我又不是没手没脚的，你赶快走。不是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吗？这怎么了吗？到底怎么了？你自己想一想怎么了。你让我看到一个没有结果的，没有结果没有希望的事情，还是一直这样子拖着吗？一直这样子玩吗？你把这事情想得太简单了，真的，江河哥，你把它当成游戏了是不是？不是，我相信只有我们两个一起努力，总有一天他肯定会接受的嘛。总有一天他会接受，什么时候？今天还是明天？你马上给我走，你不要在我家里面住了，把你所有的东西都拿走。不是，你要干嘛去呀？我求你了，不要再跟着我了，行不行？你让我让别人看我笑话还不够吗？这么多年了，我一直承受着，每天都活在别人的嘲笑里面，你知道吗？那天叔叔来这里之后，我们村里面有多少人都在笑话我，都在说我，这些我全部都自己承受在心里面了，你觉得还不够吗？不是，鞋子，你听我说呀，是不是？别人不管怎么说怎么看，那是别人的事，咱们做好自己就好了呀。你放开我，你马上走，你不要跟着我。我想要的是和你在一起，而不是别人，好不好？所以你能不能不要发那么大的火？你作为一个儿女，你如果不听长辈的话，得不到长辈的支持，你觉得你这样子以后能幸福吗？我幸不幸福是我们两个培养出来的，而不是别人嘴上说说的呀。你这，你赶快走，你赶快走，你不要再跟着我了。不是，你这要去干嘛呀？你今天穿的那么漂亮，我去干嘛？还需要向你汇报吗？你赶快走呀！你走啊！你走，你不要再跟着我了。不是，我要陪着你呀！你要去干嘛？你不要在我家里了。等一下我回到家，我希望你最好不要在我出现在我家里了。反正你去哪里，我又跟着你。你赶快走，你走，你反正。